斗鱼吃什么？斗鱼是一种小型鱼类，体长为5到10厘米。人工饲养的斗鱼一般吃人工饲料、红虫、丰年虾、水虱等。野生斗鱼主要摄食浮游动物、昆虫、幼虫，也食丝状藻类。斗鱼主要是指归属于鸬形目、攀鸬亚目、丝足鸬科、斗鱼亚科的小型鱼类，全身呈棕红色，又带有蓝绿纹的横带，主要分布于热带、亚热带。我国分布有两种，即圆尾斗鱼和叉尾斗鱼，平时栖息于小溪、池塘、农田、河沟等缓流或静水环境，一旦离开水，可生活一段时间而不会死亡。斗鱼性情粗暴，雄鱼之间相遇时好打斗，尤其是在繁殖季节，打斗更为激烈。斗鱼因体色美丽，善斗，所以很早就被人们饲养作为观赏鱼类。